同修菩萨，大家好。这个，我们今天呢，这个继续讲啊《楞伽经》啊。我们今天要给各位讲的是《楞伽纪要》，因为我们上一堂课已经把这个《这部经》呢，那个最后那里已经啊是圆满了，但是我们现在要把它真正要把它做一个总的啊。一个纪要啊，我们大家等复习一下一样啊。这个这部经呢，那么这个他这个我也觉得很怎么样的，我就大藏啊，就把它翻一翻啊，找一找这部经呢，大概有三个译本啊。那么最早的译本呢，那是在刘宋的时候啊，那是求那跋陀罗所译的啊，那是楞伽啊阿跋陀罗啊宝经啊。那么阿跋陀罗宝经啊，这个它是这部经呢，当时也就是一般来讲的话，就是说它是最早的。它到了北魏的宣武帝的时候呢，菩提留支呢就译了啊《入楞伽经》啊。那么到了唐啊，西域僧人呢，十刹兰陀罗，他译的呢是这个《楞伽经》哈、啊。那么一共这些就是这三种译本，三种译本呢，这个差距并不是说很大啊，但是用词有一些不同的时间、不同的时代，而且可能用的本子哈、啊，经过写传了以后有点，但是。一般来讲的话，就是说还是多以这个十刹兰陀罗唐的时候哈，这个算了这个本子哈。那这个本子呢，那么我们呢也是目前呢传得最广的。一般来讲，我们读诵这部经，因为它比较后期，所以它比较完整。那我们看到这部经，它最重要的精要的地方在哪里呢？那么它明确地告诉我们，我们。指出这个如来藏，我们每一个人这个如来藏啊，如来藏呢，那么这个又称为明藏室。但是如果你是在藏室里头，在室里头的话，那也就在你周转。可是还有一个，就是，也就是说，自证圣智，也就是如来藏的啊，这个你能真正能够自己，它等于是这一个。这个如来藏是等于是它的核心，所以我们讲是八识呢，还是这个第九识呢？那是我觉得是不需要在那个地方这个起争论，因为我们可以讲说，这个识的最核心、最中心呢，就是我们所谓的如来藏。那这个上面包着那一层灰尘，就是如来识。就是我们所谓的哦藏识，所以藏识呢容易产生这个就会在因果循环里头，所以我们有藏识呢，我们就一直在藏识里头转来转去，转来转去。我们从心理的角度来看，大部分都是在识这个地方，但是呢，真正进入到智，这个智不是讲一般的智慧，啊，这是我们在。心理学里头讲的那个智慧 intelligence 呢，还没有到，它还是在识的范围。但是呢，真正谈到的那个，所以这个如来藏识，谈到可以自证圣智的，自己本来就有的这个自证圣智哈。那么所以呢，这个在这个这部经里的一开始就这个明确地告诉我们哈，他说呢，这个诸法哈无我。啊，那非无这个如来藏法身常住之性，他告诉我们呢、啊，诸法无我啊，因为佛经里的各个部经都会提到说我们无我，因为我的我只不过是我的事啊活动所产生的一个现象而已，所以我们感觉到有一个我，这个我都是在事里头啊，但是呢，他告诉我们。这个
虽然说我们讲说这个诸法无我，我们所谓的法，这是指我们的林林种种所有的现象，只有这些现象，这些现象是投射出来的，但是呢，那么并不是告诉我们说没有那个这个如来藏法身常住之性，也就是说其实我们每个人都有如来藏的那个法身常住之性，而、这个常住之性的那一个就是住正圣智，这个智慧。所以我刚刚讲说它不是我们在心理学上所想的那个智慧啊，但是这个佛性呢，那么产生了这个力量的。所以那么这个部分呢，那么我们也可以了解到说，这个常常都给各位提到，大家要联想到说，这个《大般涅槃经》里头他谈到了如来秘密之藏，那个如来秘密之藏，你要找到那个如来秘密之藏呢，那么他告诉我们，他有一个啊三个点是画成一个等边三角形，这个字呢在古代佛称为念作一，都是一的，这个一啊，那个一呢有三个点，这三个点是解脱诸法，如来之身，摩诃般若。解脱之法就有三个点，哪一点都不是它，它必须总合起来。一个是解脱之法，一个是这个如来之身，一个是这个摩诃般若，就是大智慧。那么我们没有解脱之法，我们就没有办法看真正这个让我们的如来法身呢这个显露出来，这个如来法身不能显露出来的时候呢，我们就一直被一些成见偏见，我们一般的事的这个部分，但是我们没有办法真正跳出来来看。佛并没有否定我们的事，日常生活事的活用，他只是告诉我们这个事的活用，它很像啊，是这个演一出戏啊，那么在演这出戏，可是演得很美，但是里面还是有一个真正演的哈、那个人却不是这个你看得到的这个戏。那么所以他才会很清楚的啊告诉我们哈、说我们要懂得啊这个如来秘密之藏，那个藏呢就是如来藏事里头有如来啊藏事。那么如果我们只停留在藏事的时候的修行，即使我们修到啊，就是这个定功非常好啊，但它也不算是啥昧，它只是定非常好而已。但是呢，它还没有办法进到真正的活用，而且这个进入了第七地、第八地以后，这个修行者才真正成为所谓的这个大圣菩萨，要不然都一直在这个叫道之外，还在外道。外道并不见得一定就是邪知邪见，就是说他还在这个正道的外头。所以这个到了这个远行地不动地了，然后又产生了到了如如不动了，又产生了宴会地，是光明的那个智慧，既可以觉照世间的，又可以觉照出世间的，这很不容易啊。所以我们在我们的人生里头，佛可以告诉我，我们到最后既可以看出这个人生啊，在这个我们说诸法无我啊，会看到凡所有相都是虚妄，可是我们也觉照得很清楚，没有离开这个人生，可是我们却很清楚的就是所谓的见性，见到了啊，这个用如来的自证圣智，见到这个如来的这个法身，也就是如来藏事啊。那么，所以这部经呢，他一直告诉我们，他说他一再的指出，人生如梦如幻啊，并非一无所有啊，所以把这个诸法无常，哈、跟如来藏的真常呢，把它统合起来。诸法无常，是啊，你世事无常，按、你的智慧也必须要无常。你
如果不能够啊用一个很好的智慧觉照去的话，那你也没有办法面对这个无常的现象世界。这个无常的现象世界，真的时代在变，环境在变，它变化很大啊。但是你也不得不去学一点。但是说真的，我要告诉各位的就是，你也要回头来认识我们自己，也在无常，身体也在无常中。以前年轻的时候，可以100公尺跑，这个很厉害，可以跑到12秒、13秒，啊，可以几乎跟选手可以比。哎，你现在跑跑看，现在看到一个80岁的人，他竟然可以真的可以跑，啊，这个13秒、14秒，他就跑完了，那是很少很少，我们一般不行。但是，并不是我不学。我也知道，我能够跑30秒已经很不错了，啊！但所以这里面并不是，啊，这个我们用我们的摄像一直都能够，摄像本身也是无常在变，然后环境本身也在变，但是这里面越来会有一些距离，所以生活是很辛苦的，老人也是辛苦的，病痛的时候也是辛苦的。要死亡挣脱的那个时间也是辛苦的，所以生老病死在这个地方都很辛苦。说真的，生的那一段时间是很辛苦啊，但是那个时候不觉得苦。可是现在不同的阶段有不同觉得苦啊。有人家哦，你们退休了，真的很自在。我说对，那就看你自在不自在。你如果不自在，还是老人，还是不自在。为什么退休了以后变成专职的这个一个老病的养老老病的这样子的一个困顿里头？但是也有一些老人，他很清楚，他走路一拐一拐的，你看他还是一样，还有兴致啊。哦，这个你知道，我们看到有些志工80几岁哈，他做志工，而且哈，还有一些80几岁还去做看护，啊，这个志工哦，啊，去做这个去看这个病人哈。那我们知道，这个世界能够真正的啊，去把这个事情能够看得清楚的时候，那么他告诉我们，他说其实都是你自己的看，你看到的像，你是给他这个像的概念跟名称。可是呢，这些概念有了以后，你去产生了，当然也因为透过分别，所以我们也能够重组很多新的知识。可是有这个分别本身也带给了我们对一些事情的一种分别心、嫉妒心啊，这个敌意啊、嫉妒啊，各方面的这种情形来。所以有了这个智慧，所以这个心理学家跟哲学家都会提到这个问题：人因为开始有了这个智慧以后，好像可以创造好多东西，但是烦恼也就真的多起来了。最近呢，我看到了一些消息，他们告诉我，他说全世界忧郁跟焦虑症的人口真的还不断的在快速的在增加。为什么？因为环境竞争各方面太厉害啊，而且再加上疫情啊，那么很多的行业各方面都会变迁，所以发生了这些问题。那么我们也看到，你生产了很多东西好像看起来很怎么样，可是地球不断的在升温，地球的二氧化碳越来越多，然后这个地球的不稳定情形越来越厉害啊。那么这个北极的冰在融，好多都推估说将来会怎么办。我觉得这是一个大问题呀。但是生诸异灭，但这部经在这段就告诉我们，所有的你面对这样相名，然后呢你去分别，看起来在这里好像是这样子，但是也同时这个分别你可以选择回过头来，你对名相
的分别辨识越来越多，但是分别心就越来越多，那么却去分别。但是佛告诉我们要有正智，如果没有正确的智慧，没有正向的这个智慧来觉照来看他的话，啊，没有一个正向觉来看他，知道所谓的中庸啊之道啊，这个在儒家里头讲说，中庸呢就是天，可以这么讲说，天下之达道也。对，我们能够做到这个真正的通达的这个道理，这个智慧，说这么不容易啊。那么，所以告诉我们，我们是如如不二的。我们每一个人不同的环境、不同的年龄、不同的性别，在那个地方，一个是要如所从来面对它，好好去生活它。但是也要知道，我们有一个无所从来的那个如来法性，所以这两个是如如不二的。所以就是当今的我们台湾的这些大师们呢，那么这个大菩萨们呢，都这样告诉我们。那么特别是证严法师讲得更清楚，面对他，处理他，解决他，放下他。如果你解决不了或解决等等，但你要知道你要放下，你不要被那个东西一直缠着。你解决完了以后成功了，你也不要太高兴，欢喜上欢喜戏去。哦，以前呢，那么这个歌仔戏里头常常就会讲，都讲这个跳高琴啊，跟跳高舞，他们是父子。那歌仔戏里头哦，跳高琴啊，哦，他们这个程咬金呢，哦，他们在战场上打了仗。程咬金好高兴哦，好高兴，哇一个，他就这样大概心脏病发生就死掉了。天高五陈咬牛呢，听到他父亲死了以后，他用哭的哭到他死掉了，觉得靠戏，觉得是啊欢喜戏臭戏，觉得去欢喜戏。这以前我们小的时候看到那个乡下的那个歌仔戏哈，我天高给嘛是啊臭戏，天高五是靠戏，哦就哭死了。啊，同样一件事情的导致的可能更多，啊，那我们知道，佛却告诉我们，把这个东西归纳能告诉我们什么呢？告诉我们的就是这个无法三自性八事二无我，是不是？这个无法呢，就是我们从我们这个生活当中，从这个相、名、政治啊。相名分别政治如如这个法变化啊层次都不一样啊，但是呢我们以为我们有一个自信啊，这个信呢就是自己我们的人性哈，啊，常常讲说人性和自己的人性，但是他告诉我们依他起性，你的你以为你信什么，你叫什么名字，你个性都是依他起的啊，依你过去的环境经验，或你什么你个这个遗传基因的，那是依他起性。可是依他起性起完了以后呢，自己却执着在那个地方。对，所以我常常都会讲了说，我当第一次当爸爸的时候，他小孩子在那个育婴房里头，我去看了那育婴房上面，我的小孩子上面带了一个壶酒。那个塑胶环在那上面，上面写着某某人之子，某几床几号这些，这样子。然后对耶，他根本没有名字，现在只能够写几号，还有他是某某人之子。可是呢，我很快就领悟到了。后来起了名字以后，叫了他的名字，他慢慢的觉得这个名字就是他。你如果他再大一点的话，我们讲他你是谁叫他，或者你批评他，他可能就开始有他的我的。我们每一个人也是一样啊，你叫做某某某，这个本来也是依他起而产生的，但是依他起完了，也就是遍计所值，遍计所值了，又不断的依他起，所以人生呢有好多这些东西，人就是在这个大荷包里头这样滚不出来，啊。
所以以他起信，骗计所执信。他告诉我们要圆成实信，你要真正能够看出来圆满成就的那一个啊，用自证圣旨去觉照，看到如来藏明藏事啊，他也就在藏事的一部分，但是你不是被这些东西给绑住。那么所以这个三信三无信圆成实信，那是圆满的，也就是如如不二的圆成实信呢、啊。那么我们知道，是我们就生活在我们的八识二无我里头，我们就在我们的眼耳鼻舌身意摩那识阿赖耶识，那个摩那识是分别识。那我们的眼耳鼻舌身意的那个意识呢，就是我们一般的所谓的思考，对，就一脑子里头的运用。那个分别是呢，就是取分别心的那个根源，但是呢后面还有一个，你并不只有人世间的这一段，还有过去以前累积下来的在那里的那个阿赖耶。这个阿赖耶一方面是藏识，而且也是今生不断的除群进去的，也是过去有的一些东西。然后最核心那个藏识的最核心是如来藏啊，那个这个如来藏识呢，他如果被开发起来的时候，他觉照他也很清楚人生的这些东西。那么这个能够如此的时候呢，那么所以呢我们看清楚啊，这个诸法无常啊，这个我们也要看清楚如来藏的真常。这两个如来藏是永恒存在的，如这个我们的平常的这个诸法，我们生活中的种种的一切这些现象，诸法那是无常啊，所以你看真的是无常啊。那么所以如来呢，那么这个如来藏呢，就是跟我们讲说与阿赖耶识哈，那么这两个啊，一般来讲讲八识讲唯识上，其实阿赖耶识里头应该是包含两个，一个是藏识，一个是啊这个如来藏啊。所以我们常常讲说这个有跟空呢是不二的，这两个没有办法分开来的。所以这部经呢，它也因为这样子告诉我们，一个是言说法，一个是如实法。所谓的言说法呢，那么这个是为众生说种种的教，佛教的道理啊，那个是这个言说的法啊。佛法有一部有是言说法，我们在这里讲经，这都是言说法，经典里头写的东西都是言说法，是哪来表佛啊？透过言说来表达了这个佛法，这样。所以佛法里头呢，一个叫言说法，一个是如实法。如实法呢，是离诸分别啊，我们不起这个分别心，于在分别中不起分别啊，那么我们不堕在这个常无常里头啊，不掉到那个常跟无常里头。为什么呢？我们既不是在常，也不是在无常。为什么？无常中有真常，真常中啊，那么有无常，因为我们现在在这个地方这两个，但是我们从看起来的话，我们知道我们的佛性这个部分是属于常的部分，我们的人生的现象真的是属于无常的部分，所以你不能把它执着在一边，常与无常不能分。但是呢，这两个就是我们也要很清楚的注意到，他说呢，如果我们就在这部经里还特别跟我们提到一件这样重要的事情，就是如果我们能够采取的用自证圣智来觉照的时候，那么常你会发觉自证圣智本身它永恒不变的就是常，但是它觉照出来了以后就变成无常，因为它变化很多，所以它并不是死板的，它是活的在你觉照的。但是无常中呢有真常，所有的无常背后都有这个真常，所以要告诉我们要离一意聚不聚啊，有无非有无啊，要把
把这样子死板的刻板的观念要从这里头超越开来，才能够真正让我们在生活上啊，这个有真正得到这个自在，而我们的佛性，我们的如来藏也就真正的可以展现出来啊。那么这部经一开始的时候，我记得我那时候就跟各位谈到这个问题，各位，这部经一开始的时候，你看到哦，说他在楞伽城啊，那么在楞伽城呢，那么这个他呢底下呢就是大海，好像是个这个城就建在这个山上这个城啊，但是这个城上呢啊，那底下是大海，那佛呢是从龙宫为龙王说法，其实他就象征的佛就进到那个四海哈、里头去说法，然后上来了以后呢，罗卜那王啊，那么这个就请佛啊，这个说是不是请他到就到楞伽城来说法？那佛到楞伽城的时候呢，那让你看到，光是那个城所在的地方就是面对的是一个波涛汹涌的四海。那么这个在那里请法，然后呢又这个佛是这么样难得，所以呢卢婆那王自己又怕自己问的问题问不到重心，问不到得体的地方，所以他就请啊这个大慧菩萨呢，那么代替来问法啊。那么大慧菩萨呢在问法的时候，其中有一个偈子这么说，在问佛的时候，他我名为大慧，我的名字就叫大慧啊，大小的大，智慧的慧啊，我名为大慧啊，通达一大圣，我对于大圣佛法啊，大菩萨的这条路呢啊，我通达啊，那么贯通了解啊，也在那里有所体验，今以百八亿啊请教于世尊，我今天呢啊提出108个问题哈、来请教佛世尊。那么请问百八亿是什么？他一个一个的问题，一个一个的问题哈、在大概偈文里头前面，但是我把它全部一个一个把它读完，然后把它整合看一看，我发觉百八亿是108，是108个这个问题，我要怎么解？怎么超越？我们在修行上应该怎么超越？那108个问，怎么刚好是108个问题呢？所以我觉得，在这个印度的古文明里头，或在佛法那个时代，他们呢就已经啊，你知道印度人哈、他们的统计跟数学，我在美国念书的时候，我的老师也会这么讲。我呢，他们跟我们讲，他说印度人先天的对这种统计跟数学，那种有种神，好像神通一样子的哦。他们这样跟我讲，我说真的吗？他说真的，就好像就很奇特。我说哈，那我后来我在读这部经的时候呢，我觉得很有意思。我把东西把它好好的把它看一看，我就发现，哎，六根、六识、六尘，三六不是18吗？根尘是吗？啊，如果啊、每一种把它加起来有18个，那再乘以6，也就是6个是什么呢？贪嗔痴慢疑邪见，就错误的知见。你看，18个乘以6的话，6×8=48，166，是不是108？所以你从这个地方看得出来，就是说，它是一个很有系统的东西啊，就是说，根尘识所产生的，然后因为你的这个大烦恼法就在这边，是不是？那有的时候是在根发生，有在尘发生，有在识发生这些障碍。
所以我现在呢，要拿我们所碰到这些东西给绑得死死的，我们被这些东西给困住的，所以我拿这个东西哈，经以百八亿请教于世尊，来请教这部经的用点，重点是在这个地方。那么我们现在看这部经从头到尾读到现在，你有没有觉得，如果我们这样看的话，这部经跟为数有很多也是有相通地，都是相通的哦。你看我们的根，六根，眼耳鼻舌身意，尘，啊，色身香味触法啊，这个四啊，眼耳鼻舌身意六四啊。那我如果在我的生活中的贪嗔痴慢，啊，慢就是我执傲慢的这个部分，啊，以种种的这个不安啊，这个疑不安啊，疑不只是疑惑，是猜疑不安这一类的东西哈，还有疑惑都在那个地方疑。那么这些东西呢，还有一个我错误的知见，我这些东西把它放到那前面那三个里头来，哦，东西可多了，所以我们所面对的这个困扰就很多，说以啊，这个东西就是四海波涛。你看到这部经，他所告诉，所以我们要在那个。然后呢，佛在那里说法的时候呢，他是现身，然后让大家怎么样可以看到，突然间本来在那里说法，让大家看清楚的时候，然后呢，往边十方呢都有这个楞伽城，都有这个。佛在那讲说法，然后这个收下来，大家就又看到佛，啊，哈哈，就是这个大笑，佛大笑。我们以前都看到佛虚臾微笑，这是大笑。为什么大笑？他告诉你，实在是很好玩了。我们就在这个地方哈，然后我们竟然执着在这个地方哈，然后他。哈哈大笑，大家呢就因为在这样子的一个情境之下，佛不说法，没有讲什么，很多人就在那里开悟了。所以这个能够这个在那个地方啊，当时呢，那么以那个情境呢来说法，他是用这个直接来让我们可以这个。开悟的，然后呢，你谈到这一部经的时候呢，那么这个，所以这个经呢，以极尽法呢，以盛世说，就所谓的极尽法呢，那么这个第三就是《楞伽经纪要》的那个第二哈，本经呢以极尽法哈，那么以盛世说，因为我们这个那个极尽的内在的。那个甚至呢，它是一个空性的，但是呢，它却表现出来，要我们怎么样？生活中以圣事啊圣人之事哈、啊、来说以极尽法啊，以圣事说的意思哈、啊。那我们来讲到这里的时候呢，这部经呢，那么这个我们呢，这个来看看哈、啊，这部经呢，跟我们。这个佛法上，这个诸宗之间哈、啊，来的关系如何呢？这部经其实真的是跟各宗之间哈、啊，那么这个我们最常看到的是这个禅啊、唯识啊、华严、天台、净土哈、啊，都可以看到这部经他所讲的这个心要。你看到讲禅宗的话。达摩是以楞伽经来传心的，是不是？那么达摩呢？现在呢？他是告诉我们啊，这个真正你能够开悟，开什么？你是从你自己的事里头，你能够开启了，好、啊。然后呢，不是死锁在自己，你真正一个开起来的开悟的时候，那个时候你就见性。如果你没有打开，一直在死锁在自己的这个事里头，就没有办法。看见这个信啊，所以见信成佛，成为一位觉者啊。
所以禅宗里头他非常重视的啊，这个我们看到说，我们都以为说禅宗之谈是特别谈到坐禅哈，讲禅啊，讲坐禅。西方的很多的研究，大家是发现说，禅一直在重视这个坐禅没有错，但是就禅法来讲的话，禅这个修行呢，那么它跟这部经有很大的这个关系，所以达摩拿这部经来传心，也就是说，让这个他的弟子呢能够了解真正的禅法，但是呢，在中土哈，他发展出这个禅法哈，这个禅法呢，他这个并不是只有静坐，只有禅坐静坐啊产生的这个所谓这个宁静的效果。禅呢是在静坐，在他的平常生活里头，他甚至还要出坡，还要工作哈，在他的平常，然后呢，他在那地方真正的开悟啊。所谓的开悟呢，就是他不是悟到什么东西，他没有，他是开了啊。那么所以心开见佛，那么他能够见性，那么成为一位这个觉者哈。那么禅宗，所以禅传心的经典呢，是这部经啊，是达摩这个东来以后，但是呢，禅宗在中国所发展出来的这一道东西呢，是现在看起来，它真的是还是很令人这个，你把禅宗的一些这些典籍把它拿来这个阅读的时候，你会发觉真是很不简单，这些人啊，你要。禅宗，它并不是只有我们讲禅啊禅啊这样。后来整个的禅的兴起了以后，佛法啊，那个不是靠托钵哈，而是可以自己这个耕田、各级种菜哈，啊，有一套他自己的这个佛门的这个他的清规哈，像百丈清规哈。他能够定这个情，很不简单呢。所以戒定慧一切都具足啊，但是呢，这个他们所留下来的这些这个重要的这些经典，可能是诸宗里头最多的。那么禅宗拿这部经，当然我们了解啊。这个唯识宗呢，那么这个他。也是，啊，拿这部经啊来教大家转世成智。为什么？因为唯识嘛，他就告诉我们，我们就是唯识，就在识里头。如果你识能够转到智里头，所以你就能够真正的这个契入所谓的如来藏里头。所以唯识宗的这个教法跟这部经也离不开。那华严大教呢？华严经呢？华严经讲这个信解行证哈、啊。那么华严经讲实信、实住、实行、实回向等觉妙觉，也是一样。这些东西呢，它也是一样建立在我们所谓的这个把这个能够把这个内在的这个自证圣智能够开启开来了以后，那么。所以这个他需要到最后这个进入由普贤菩萨来讲离世间啊，因为透过这个离世间的这个旅行，那实信实住实行实回向，然后这个实地哈、啊、进入这个心地以后，然后我们才入这个如来这样，啊，这是这个华严大教里头他所教我们的核心课题。那天台宗呢，也是透过性相融合啊。那么，因为这个天台家他们以般若的这个部分为主，但是呢，这个般若他还是告诉我们有真空，这个、才会有妙有。所以天台家一重点也。在受到这部经
的影响。那净土呢，透过念佛而行佛，我们在念佛，我们愿意在日常生活当中去行我们佛所教我们的种种的觉法，叫行佛啊。那么以这个念佛心入无生忍，一方面我内心里头时时刻刻心念着佛啊。那么所以念佛不，他一方面是念佛念出南无阿弥陀佛，或者是念啊阿弥陀佛，但是我们念的佛，一念的佛的佛觉性的这个佛法也念着，内心心念着它，这两个到最后不二，分不开来啊。那么这个净空老和尚他这个自己这么讲，他说他一开始在这里的时候啊，他从华藏图书馆那边开始，然后呢他讲了十几部经，可是到最后他专修无量寿经啊。那么专修净土，他也这个也跟我讲，他说好好念佛啊。那么这个在民国64年那个时候，我呢，这个在我当时觉得我碰到一些，一方面是工作很忙纷繁，看到这世界的东西很纷繁。那时候我记得我是在教育局，然后呢，我的隔壁办公室的一个同事前一天还好好的，第二天说走就走了，说晚上的时候就走了。我想一想，突然间想到，那我可能也什么时候说走就走了，我走到哪里去呢？我从小就学佛，我现在想还有一件事情，我那时候会已经开始体验到，如果我的心很容易被这些东西这样牵着走的话，那么我的人生里头有好多东西一直存在这个地方，那到最后的时候我可能被这个东西牵着走啊。嗯，所以啊，师父他这个已经在忙啊，他这个这星云大师啊，这个要把他碰到他也不容易。我以前都是在宜兰的人事的，也不容易啊。我想找一个地方可以常常可以，所以我就是找来找去，就找来净空老和尚那这边。那么到起先呢，是到这个啊，这个图书馆啊，就是华藏图书馆那边，我跟师母两个人通通都去，然后我在那里读华严，也在那里听经，也在怎么样。有一天，我说师父，我还在皈依一处，然后我也参加了这个啊经里头所讲的，如果你能够一个昼夜就24小时念佛啊，你就真正能够去这个跟极乐世界阿弥陀佛相应。所以净空老和尚他办的这个24小时念佛，就在这个华藏图书馆集美那个华藏图书馆那边，我也去参加了。我念的感觉到，哦，觉得很安慰。经上这么说嘛，我跟师父两个人说，师父，我们在这个地方再皈依一次。好啊，就在佛堂上就把我们皈依，然后我说师父，我需要，我们两个人都觉得我们需要一条念珠。然后我就从已经帮他准备好了，在一个师父就
师父，请你帮我们带上吧。他就拿了这一条，我带一条，师母带了一条，他把我带上去。他在家的人跟出家是才在家人是不这样带的，我说我带。所以这条链珠他帮我带上去以后，我带着上班。对，有时候就把它带在西装里头啊，这样带着。那如果穿，现在有时候还把它放在里面，因为我怕上班在家就喂，每天都带。后来我发现它不方便，我再去说27颗的，就是这个的1/4的，啊，108的1/4嘛，我才自己发明的那个小的放在我的铺包里头，我常常那天。但是我今天拿这条给大家看呢，就是我是很喜欢这一条。其实我们的心没有所谓出家或者是在家，你我，我们的心必须有那种感觉，要有那种信念，有这样子的一个行持啊。我们并没有穿出家人的服装，但是我心念佛的心是那么的这个坚定，那么的这个清净。那么我想这个跟你说的是，这个师父跟我讲，我说那你原来你主修的时候，我主修禅，我大言不惭的说我是主修禅，现在他说很好，用禅的基础，禅净双修，你继续修禅，但是念佛啊，要记得念佛。一直到有一天，我内心里头，我发觉我念了一声阿弥陀佛，我觉得所有的那一东西呢，好像都可以放下那种感觉。所以你现在净空老和尚常常讲放下呀放下，你听到吗？他往生之前大概一年多啊，没有到2年，我还特地去记得是去看他。他跟我讲放下呀放下呀，我要回来的时候还他送我到门口，放下呀放下呀，你知道放下什么吗？什么都不要吗？不是，你要把很多的东西在我们的事里头啊，可以真正的放下。你能放下，你没有放下，你两只手没有放下，怎么能够做事情呢？就像以前星云大师对我们年轻人讲的，这只手如果一直都是这样握着一个东西，可以吗？这样能做事情吗？会不会有病呢？我们大家马上不行，一直都这样的是不是病呢？是病。那一直都这样可以不可以呢？也不。所以要怎么样？要。但是它是活的啊，所以大家啊，这个有所了解。这个有时一个念珠它帮忙提醒我们产生了增上的智慧，但是你没有拿那个念珠的时候，你心中还是在念，你还是念阿弥陀佛。所以有时啊，这个碰到很怎么样的时候念一声佛，而且还会感觉到，我有时候还会感觉我自己好像在静坐一样。有时候念佛的那种那个心还没有办法怎么样的时候，我想我现在虽然很纷繁，我的心我知道，我的心像在静坐一样，
让自己让哎，很自然的禅跟静这两个就一起就在心里面，就好像会展现出来。所以呢，这个我们这里呢，那么这个最近出的有关于这个净空老和尚的一个纪念的那一本东西，有好多的照片那里面。那因为文字虽然很些很少，但是呢，他有些地方所讲的，是短短的东西告诉我们，这个练这件事情，是一个非常，是一个修行上也是很重要的事。所以他常常跟我们讲说，练不练皆练啊，你在练佛，但是你不练那么阿弥陀佛的，你的心怎么样？也就是从佛的那个念里头出来的。好，那么所以这部经呢，我们把它看起来，不管是禅宗、唯识啊、华严、天台啊、净土啊，那么你就是修净的人，你知道楞伽的咒，它也是从跟密教啊也是分不开的。那么所以，净空老和尚跟我讲，他说：“南无阿弥陀佛，他是大神咒，是名上咒，是无等等咒，他是大咒。”有一次，我这天我就请教净空老和尚，我说：“师父啊，你说念阿弥陀佛，那我怎么念呢？”你不知道怎么练吗？我说是的，但是我总是请教你一下才真正知道这怎么练呢、啊、是吧？你也知道怎么练呢、啊、可是我告诉你，他就跟我讲，他坐在阿弥陀佛阿弥陀佛，从那一次开始，我要这个休息的时候，睡觉的时候，或者是我在坐车的时候，或者需要一点时间，这我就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啊！我又来注意到，你晚上要休息、要睡觉的睡眠的时候，这里面有好有些老菩萨，你也可以有机会告诉其他的老菩萨。没有人来这里的老菩萨，你叫他念佛很容易心安，很容易，因为年老了以后的神经慢慢都退化，这个很多文献可以看的研究都可以看得出来，所以没有几个人他这个到老的那个八九十以后能够为那个数目不多啊，比较少，大部分，但是呢他如果躺着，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默念可以，因为如果念出声音来，你好好的，然后放松自己，然后躺在床上，你用吉祥物也可以，你用这个仰卧也可以，那就变成卧禅中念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但是你一定有经过一段时间的文思修，你会来佛堂经过很长一段时间的陶冶，到了那个时候才办得到，平常不努力，当然要练，有的人他就没有办法，但有的人好，他有修行的，我跟他讲，你试试看，你测卧也可以，测卧更好啊，就是这个就像佛的那个吉祥握的那个方式，你的手不见得一定要当枕头，但是你觉得可以好，然后阿弥陀佛，然后你觉得把很多东西都放下，然后都放下，你会发觉在极静中好像有你，但是那个你已经不是你纷繁的那个你，然后我们真的松弛下来了，这个很
很重要。所以有时候呢，这个讲到这里的时候呢，那么我们就要说在楞伽里头的这个心法啊，那么导引我们入禅境不二啊，那我们再看看，那么所以呢，本经呢已经进法已胜世说啊，这部经呢，你既然讲说那个法，所有的法所讲的那一种都只不过是法啊，它并不是打开我们的佛性，它不是，但是它却是那个工具。可是经里头也告诉你，佛告诉我们说，他用手指的那个月亮给你看，但是呢，却我们就一直都执着在他的手指，而忘了说我们要去看的不是是那个月亮。我们常常看到说，我去旅行，我只看到那个地图，我根本没有看到重点是问题。我要去真正去那里旅行，啊。那么，所以以极尽法以盛世说，这人生在这个地方开启了这个盛世来。所以呢，这个说如来藏啊，那么你看到这个我们这个楞伽纪要这个地方哈，他告诉我们啊，无这个都是我们呢，这个告诉我们呢。如来藏开示诸正圣智呢，所行的境界为大圣佛法的这个整个的一个宗旨，是从这。那么，他也明示哈，诸法不坚固，所以现象界端不坚固，起种种的分别啊，无论是相续生诸异灭，或者是相生诸灭，都是事的变化。那么唯心所现，唯事所现，所以。要看清楚人生如幻如化，不要被一切的相所转，不执着在相续及这个相的这个心意识之中啊，这样呢就这个才能保持啊这个所谓如幻啥昧。我人生里头我觉得它就像，但是我内心里头我知道这是如幻，但是我呢如幻啥昧，从而在现实生活中表现大圣行者的修行，开展了自证圣智所行的境界。那么报复三十地菩萨的修行呢，在前六地及第七地呢得灭尽定啊，他以声闻缘觉之灭尽定无异，但是为第七地开始进入第八地啊，那菩萨摩诃萨呢，因为他产生了这个觉性佛力的加持，以沙妹门呢，他不入涅槃，所以便进而哈，以便度化一切众生啊。那么这个行满如来之地，成就不可思议的功德。那么第四，声闻缘觉为沙妹乐所昏醉啊，那么他就在那里就停，就常常停在那个地方，但是沙妹。清净下来了，一定要怎么样？要能够远行地啊，那么不动地啊，那么这个起来善慧地跟法云地啊，那么所以这个第五呢，色相的人生如幻如化，我们这色相的人生啊，是如梦幻一样哈、啊，如梦如千达婆城，千达婆城就是幻城了，我们有。是想象中或者看到幻景啊，有一个幻城啊，千达婆城，但在某种折射的情况之下，某些地方刚好可以看到在，在尤其是在海面，有时候刚好看到会看到有一个城，但那个城是从别的地方哈、啊，然后经过折然，然后所产生的，这是他们在看这个所谓的研究这个天文景象的时候，他们所讲的哈、啊，如。全达婆城哈，执着其中呢，产生了贪嗔痴慢疑的痛苦啊。如果能够握持这个地方有所领悟的时候呢，就能够啊顺逆自在啊，这个得到从如幻沙昧而能于幻化人生中呢修菩萨心啊。那么这个行十种无尽藏啊，那么展开如来藏本来的光明清净，是自证圣智所行境界啊。啊，所以修行主要呢，就个十地的修行呢，这十地刚好就是六个波罗蜜啊。那么十地啊，欢喜地、离垢地、发光地、宴会地、蓝胜地啊，那不动地、
不，南圣地，这个现前地啊，那么这里面呢，就是谈的是啊，这个布施、持戒、安忍、精进、禅定、智慧这六个波罗蜜，然后呢，再来就是这个远行地，啊，不动地啊，远行啊，那么这个不动，这里面呢，也因为是这样子，所以才真正的进入了所谓方便波罗蜜啊，愿波罗蜜，方便愿，然后产生了我们真正的力啊，波罗蜜跟智慧波罗蜜。那么，所以呢，我们可以看得出来，我们从这里说的如来所谓的法性呢，啊，要在我们最后必须要离开分别心所产生的一边的执着，所以离一意聚不聚，有无非有无啊，常无常，是超越开来。那么，所以萨埋勒呢，能够如此而安乐众生，那么这个是啊。能够得到的这个萨埋勒安乐众生，也透过这个萨埋勒，我们真正进入了所谓的这个如来法性那个世界。那在如来法性的，他告诉我们说，这个如红河沙，为什么它像红河沙呢？啊，这一个萨埋勒就是他所要讲的呢，就是佛如来哈、啊，这个佛如红河沙、啊，所以每一个人的觉性啊，他用红河沙来比喻，所以法身如红河沙，终不坏灭，啊，那么恒沙无有限量，所以菩萨这个行持呢也无有限量，恒沙不能烧啊，能忍无增减。佛性已然啊，身心愿乐如恒河沙的自在啊，随顺菩萨涅槃清净之流如恒河沙，能够行这个十地，从十个般若波罗蜜好好去开发的时候，去开启我们的人生的时候，那么这个我们呢，那么这个就能够啊，那么知以所知呢，能够超越开来。那么会自己证到自证圣智，永远是在那个地方极尽光明的。所以这个如来的法性呢，如来我们透过我们自己的修证，我们可以见到自己的如来法性。那么如来展现了又如来，他本身如来本身看起来是常，但是呢，他面对我们生活中种种零零的变化，他可以不断的起智慧去觉照，所以看到他的无常，啊，所以常无常啊。那么说如来之变化啊，那个变化与智慧啊，那么如来他不这个并不是一个刻板的一个这个事的东西啊。那么说如来一刹那之表现，如来呢？在一个这个生命里头，在一个我们的次的平常生活当中，它也可以透过我们的眼耳鼻舌身意，在我们的事里头真正去表现啊。那么这个我们的这个如来啊，佛的行持是这个意思哦。那么所以最后要告诉我们这个整个的这部经的总持，所以说啊，这部经可以总摄我们的心要，我们好好去修行，从中得大的功德。那么我们好好去实践了解的时候，我们会这个佛所加持，而且意义成就。各位，我讲到这个地方的时候，再拿来跟他讲说，我们了解的这部经，从这里闻思修。然后最后融摄到我在念佛的时候，啊，那么，尤其是我们读这个啊，阿弥这个陀佛啊的这个经典的时候，那么你会发现说，我有这些基础，然后我在念佛的时候，我的内心里头似乎我知道
跟这个法界啊，法界是可以真正可以了解的。法界除了现世的这个世界啊，但是我们也知道啊，这个自证圣智所能看到的那一个部分的世界，所以世出世间呢是融为一体，是不二的，就是这样子的啊一个道理。那么我们呢，这个上次讲到说，下个这个下一次呢，我们这部经今天讲到这里，哇，把它说圆满啊。然后呢，我们下一次就来讲这个无量寿经啊。那么所以讲这个无量寿经呢，你会看到无量寿佛，那就是这个阿弥陀佛，这个极乐世界它的形成，它跟各个所有的经典都可以同整在一起。我在读这些经典的时候，我是觉得在我过去的一些这个自己文思修的这个经验上，觉得我在这个读一部经，就是如净空老和尚说，读此经去解旁经，读旁经解此经，读前经解后经，读后经解前经，最后是一而不是二。而那个一呢是什么呢？一就是一嘛，一就是阿弥陀佛啊。你在念佛的时候心一静下来，而且阿弥陀佛遍十方法界，包容一切，阿弥陀佛他的这个法，所以用这个无量寿佛啊，阿弥陀佛又称为无量寿佛，那么来在我们的整个修行上，而且直接阿弥陀佛佛在无量寿经告诉我，你在念佛的时候你就可以跟他相应，那么你可以跟他相应，他也自然而然了，好像这个网站哈、啊。那么你的心时时刻刻不是像手机关机，你能够开起来，他可以时时刻刻。那阿弥陀佛的那个智慧，那个这个助证圣智的那个光明，会觉照到我们的这个心灵世界来。这是广告了。我们讲到这里，圆满，阿弥陀佛。